是反正学生午餐都一定免不了有蛋的啊。那据说一天只能吃一颗蛋吧？如果我早餐也煮蛋，他们那个儿童去学校又吃蛋，晚上我媳妇又煮蛋，你就骂他混蛋，会不会太多蛋？没有啦，这个多很多东西多当然都不好啦，多不好，所以你自己去调整嘛。那你早上就他们两个都要煮，都要学出去有得吃，人家要煮，那你就不要煮嘛。对不对？因为你关心你注意，你就不要做这件事情啊。那蛋其实没有关系，吃一颗吃两颗，你有没有看到我爸爸那个一桌都是蛋？他每天要吃两颗蛋啊，他每天要吃两颗蛋，早上吃一颗，肚子饿再吃一颗，然后晚上突然醒起来说肚子啊，就叫那个外佣外老说帮我煮一个荷包蛋，又吃掉三颗蛋，就经常这样吃，但是很好的东西啊，所以我爸爸现在没有觉得他脑筋还灵活，或者我终于懂了，他从小到大一直吃蛋，叫我们也要吃蛋，他一天吃两三颗的蛋，蛋有什么？有软磷脂，哦，原来如此啊，啊，那是很好的东西啊。当然我们要买一个比较安全、干净，没有那个啊那些抗生素啊药的那些蛋嘛，对不对？请你。如果你睡不着觉，一定要泡脚。如果你一天心浮气躁，火气很大，看到人就想骂，一定要泡脚。如果你这个情绪不好啊，或者是你注意力不集中，一定要泡这个脚，好不好？我这个泡这个脚跟泡中医的脚不一样。中医不是泡热水，我是泡凉水。啊，好，晚上呢？或者任何时间，最好是晚上睡前了 啊，这是至少一次，就是晚上睡前。那去拿一个脸盆，装一盆自来水，冷的，放到脚下。看电视的时候又来了，看电视，然后就脚就放下去，到脚踝就可以了。啊，那还有一件事情还没有放进去，去买一包粗盐。一斤十块，一包十块，抓一把粗盐放下去，弄一瓢水，放在旁边，一条毛巾放在旁边，所以开始脚放进去泡，啊，手就放在大腿上面。前面放观世音菩萨。或者是释迦牟尼，或者是你相信的神的像，最好再点一根蜡烛。为什么要点蜡烛？蜡烛的燃烧可以驱除空间里面的障碍跟污秽跟一些毒害。所以你家里如果很脏，有一些奇奇怪怪的东西，那个蜡烛会啪啪啪啪啪烧，你不要害怕，再帮你清除。所以点一个蜡烛，一个那个，一般的就可以，当然是环保的、无毒的最好了啊。这时候要干嘛？空空洞洞，无思无虑，放空，或者。观世音菩萨，请你进入我的身体，在我的身体起作用，把我的肝、把我的心、把我的脑的毒素排出去，或者是你身体哪里不舒服，你自己好，讲完了就静静的。看着观世音菩萨或者是佛祖释迦牟尼佛的像，就这样空空洞洞，就这样多久？10分钟就好了。十分钟之后呢，把这盆水拿去马桶倒掉，冲掉啊，把脚擦干之后去把水倒掉冲掉啊，之后再回来。如果你还没有想睡觉，或者是
这个愿意的话，你再做个十分钟，然后再去睡觉，让你一觉好睡。为什么要用凉水？为什么要加粗盐？你放了这盆水，加了粗盐，就好像你的脚放在海水里面。所以呢，海水会净化你的心灵，会让你人会平静。所以当你非常烦躁的时候，很想去海里走一走，碰到海水你就觉得、有没有啊、就人就这样下来了啊。所以你的那个，所以泡这个脚可以去除你50%的负面的情绪，一天的50%就排掉，所以你第二天就觉得哎，又是美好的一天。如果你不做这件事情，你可能今天的就生气压抑就累积在身体，明天又一天，对身体不好。可是你每天做这件事情，你每天都很快乐，所以再过3个月之后，2个礼拜之后，你看哎，这个人都不太一样，因为他天天泡脚泡的都不一样。这跟中医的泡血液循环目的是不一样，它是清除你负面的情绪心灵。所以为什么要用凉水？因为凉水可以凉化你的肝脏，可以凉化你的肝脏。所以我们为什么会心浮气躁，我们会注意力不集中，我们会觉得都是因为肝脏太热，心浮气躁，肝脏太热。所以肝脏太热，那叫火气大，所以火气大就会情绪就会不好。所以呢，像我们这种情绪越来越好的人，你的肝都凉凉的，所以我们就泡脚，目的就是把肝凉化，而且有刚刚那些作用，这样大家了解了哈。如果说你觉得你还是火气很大，看到人就想骂想杀这样子的话，就去冰箱拿一块冰块给它贴在这里好不好？这是真的、这是真的、不是开玩笑，就放一块冰块放在这边，这样子帮助加强凉化的作用。然后呢，那再去睡觉，你就觉得因为你肝凉下来了，静下来了，所以就人就会变得很好睡。所以在座如果你们有失眠的人，请你试试看，不见得是100%，但是试过的人都说很好。那你试过一个礼拜，天天这样很认真泡，这样一个礼拜之后，哇，这个人那个脸都变了耶，那人就这样出来了。冬天也是、可是冬天脚要放下去实在很痛苦啊，那只好泡温的，不要太热啊、不难过就好了。所以一定要泡凉水，这叫做，其实这是印度的方法，印度的这种自然医学的方法哈、可以不可以泡一次？不需要，15分钟就好了。哎，谢谢。染头发我没有染啊，我也不需要染了，我也不要染了。第二个呢，染头发的那个化学的东西我不要往头上弄啊，对不对？那听说这个女生染头发常常染，染的比较久的话，以前的人就容易得膀胱癌啊，跟膀胱染的那些化学的染剂有关。那现在有一些是属于天然的嘛，天然的植物做成的染发剂，那它到底就像食物一样，是不是真的那么天然？我也不知道啊。所以如果你愿意试试看，你就试试看。